人类的历史就是一部记录人类生存进化的历史，适者生存。什么是适者生存呢？所谓适者生存，并非强者才能生存，而是最优秀的人才能生存。您言之有理。您看看，恐龙最强，可是老早就消失了；罗马帝国最强，可是也走入历史了。从古到今，不知有多少强大的朝代、国家、民族、种族以及物种都已经湮灭了。没错，全人类生存进化大潮流已风起云涌。为了全人类自己能永续生存，实现人类新道德、世界一家，这是人类历史巨轮不断往前推进必然呈现的结果。所以说，我们唯有不断往上提升、往上超越，唯有不断往前迈进、往前创新，一起推动四新运动，并共同实践十共精神。唯有让自己具有世界一家的胸襟和理念，才能成为最优秀的人类。进而，你、我、他，人人具有世界一家的胸襟和理念，才能一起实现世界一家。我们全人类才能够永续生存。现在，印尼白云花香青年团将以依偎在大地慈母的怀里的大自然之舞，来诉说所有的人类、所有的飞潜动植，以及所有的万物万类，都生长在同一个大地上。我们本来就是一家人，掌声欢迎！远远
谢谢印尼白银花香青年团如此震撼人心的演出，再次谢谢他们。